爷爷好，孙子好。哦，这是改女真为满洲，建立大清的皇太极吧？久仰久仰。怎么说呢？说急不说吧，文明你我他。好的，爸爸。没事。说起建立大清，少不了我十四弟多尔衮的功劳。都是四哥你南征北战，为入主中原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仔细想想，我还是亏待你了。没事没事，我后来帮多尔衮平反了。什么平反？啊，那个是我一时冲动了，不提也罢。红丽说的是，爷爷剥夺多尔衮的封号，开棺鞭尸的事儿吧？嘿嘿，正是。你闭嘴行吗？我身为清军入关后的第一位皇帝，六岁就登上皇位，本就不容易，还要遭皇父摄政王压迫，当个傀儡，他死后还不许我出出气吗？哎，难为福临了。我能理解，但也对不起十四弟，大清欠你一个皇位啊。何止欠我一个皇位，还欠我一个老婆。如果我有一个皇位，你会不会跟我走？说到年少登基，爸爸，你死得那么早，害我八岁就登基了，知道我对付鳌拜夺回实权来亲政有多难吗？太难了。幸好有皇祖母的辅助和陪伴，让我感到一丝亲情的温暖。说到亲情的温暖，我的母亲阿巴亥被迫殉葬。这位兄弟，你是？不用故意转移话题，我知道是你逼的。我是您的曾孙雍正啊，在位期间改善吏治，增加了国库的收入，为乾隆的繁荣奠定了雄厚的基础。康乾盛世，厉害了。听起来好像没我什么事儿。哦，康雍乾盛世。说到康乾盛世，那就不得不提我平定了三藩叛乱，收复了台湾，驱逐了沙俄势力，又平息蒙藏地区动乱。唉，不愧是我。玄烨，你实现了爸爸的政治梦想，爸爸很骄傲。谢谢爸爸。嘿，希望各位别忘了，民间有言，国有乾隆，古不生虫，是国运长龙。哎，不管怎样，是我把康乾盛世推向了顶峰，也是你把他带到了谷底。你先别怪你孙子，听说割地就是从你开始的，你部署条约硬生生把300多万平方公里土地割给了俄罗斯，你知不知道爷爷我为了扩大疆土有多辛苦？你知不知道叔公我为了扩大疆土有多辛苦？你知不知道爸爸我叛逆期过得有多辛苦？是啊，叛逆到杀弟夺妻，偷盗皇嫂又好到哪里去？好了好了，都是些假料绯闻，没什么可吵的。什么？多尔衮和大玉儿的绝世虐恋，顺治和董鄂妃的传世佳话都是假的，我再也不相信爱情了。你还记得那年大明虎变的夏雨荷吗？都是些野史罢了。对啊，有人还说你不是我儿子呢。爸爸，别人是不是我就不知道了，我肯定是你儿子。 Hello It's me。 只有我和海兰珠的爱情是真的，岭东 CP 也是真的，那多余 CP 也是真的。爸爸，你没有绝美 CP 吗？我爱工作，工作使我快乐。我因为海兰珠去世悲痛抑郁而死，我因董鄂妃去世悲痛染上天花而死。我先走了。爸爸，他为什么不聊了？他是骑马摔死的。啊，爱情不顺也就算了，儿子也没活几个，听说你儿子最多，真是佩服。爸爸过奖了，迫于无奈才生儿子的，因为家里有皇位要继承，结果搞得九子夺嫡，还不如不生那么多。阿玛放心，我生出后得了 PTSD， 赶紧创立了秘密立储制度，一定程度上规避了皇子争位的风险。很好，可惜我才在位13年。那我就不得不说一句了，论在位时间，在座的各位都没有我长。玄烨，好样的，爸爸爱你。那我也不得不说一句了，我是为了不超过爷爷才提前退休的，论寿命，在座的各位
都没有我长。红梨，好样的，爸爸爱你。活得久有什么用？康乾盛世就是在你手上跌到了谷底，大新闻自愈，还开始闭关锁国。冤枉啊，锁国是从我爸开始的。冤枉啊，我爸在位的时候就有海禁了。我那是为了抵御外敌，抵制沿海走私。再说你爷爷在的时候就有海禁了。明朝就开始实行海禁了，这个锅我不背。算了算了，反正都过去了。你又没当过皇帝，有你插嘴的份儿吗？世间如此美好，何必如此暴躁？要不我们来聊聊艺术？就你还好意思聊艺术？我怎么就不能聊艺术了？我写了4万多首诗呢，李白都没我写的多。有一首出现在中小学必备古诗里了吗？哼，还有那些字画，每一张都被你盖了几十个印，动不动就写上万字读后感，满屏都是你的弹幕，关都关不掉。听说被你收藏过的字画都贬值了，是不是真的？一定是胡说八道。哎，完全没有遗传到我的艺术细胞。看看你爸，我的cos写真，不愧是我。嗯，不愧是我儿子，看看这造型多么富有想象力。不好意思，走错了。你是何人？晚辈慈禧，见过各位祖宗大佬。哦对了，能给我退下孝庄老祖宗的威信吗？你要玉儿威信干嘛？他一生辅佐了顺治康熙两代先帝，身后都是美名，而我也辅佐了三位皇帝，却声名狼藉，一筹万年。我想向他请教请教。您那是辅佐吗？他为何遗臭万年？大清就是亡在他手上的。什么？大清亡了？哎呦我的妈！更多搞笑视频，搜索"虚度吧"，每周更新。